7月28日，韩雪在微博上晒出一组逛莫奈的花园自拍，并配文：“莫奈的花园，睡莲、猫咪、阳光、午后，一切都刚好。”照片中，韩雪头戴假日风草帽，穿着休闲，一副大大的墨镜衬得俏脸又小又白。在与不同的清新美景合照时，韩雪都忍不住抿嘴甜笑，好心情藏不住啊！网友看后也纷纷留言赞美：“美好的一天从你的照片开始，景色美，人更美。”